在爬树，又不敢来。上天呢？你又没有翅膀。燕叔叔，我有办法。你有？来来来。哦。在天上可不要乱蹦乱跳，要小心才行。最要紧的是不能夸口啊。小青蛙。这个小家伙聪明倒是蛮聪明的，缺点呢就是好夸口，好夸口，结果是摔了个大跟头。别那样夸口就是了啊，去玩吧，去吧。